玉卦提醒我们，同样身为公司员工，有的人工作顺利，步步高升，而有的人则会面临凶险处境。那么在工作当中，我们怎样才能避免陷入困境，又如何才能转危为安？玉卦六爻给身在职场的我们提出了哪些建议呢？台湾师范大学曾仕强教授将引领我们一起感悟《易经》的智慧，请继续关注《与众同乐》。天卦跟玉卦，它是互为中卦，只不过是颠倒一下，等于一件事情，你从两个不同的角度来看。但是天卦六个爻都是好的，都告诉我们你这样做没有错。但是玉卦就不一样了，玉卦里面有很多是提醒我们会不好，甚至会凶。你从初六爻开始看，你一定会吓一跳。他一开始就告诉你名誉凶，同样是名，为什么名迁就鸡，而名誉就凶呢？因为你一个人让人家知道你很谦虚，对你是有好处的。可是当一个人你被人家发现说你特别喜欢什么，你就倒霉了。你看我们要跟一个人打交道，我们一定会去打听这个人喜欢什么，喜欢喝酒，喝什么牌子的，什么时候喝。你让人家完全知道以后，他就利用你最喜欢喝酒的时候，你最喜欢去喝的地方，然后你最喜欢在一起的喝酒的朋友，他统统给你安排的好好的，你就上当了，你就逃不了了。一个人喜欢打麻将，你就惨了，他就透过跟你打麻将，然后跟你建立很深密的关系，最后你就被他拽来拽去，一点自由都没有，完全受他控制。你不要看只有三个字叫做名义凶，他告诉我们生以忧患而死以安乐。一个人你在忧患的环境里面，你会提高警觉，你会时时警惕，你会好好用心，你反而活得好好的。当一个人很安乐的时候，你什么都没有顾虑的，哎，那没什么，一切都没有问题，资源多的是，机会随时会有的，不在乎，你就会忘记了，最起码忘记了身体只有一个，死的就什么都没有。名誉凶，就是说你一个人，如果你喜欢吃喝玩乐，你的恶名已经远闻以外。为什么叫远闻以外？当上面没有写远闻以外，有。你看卦主是九四，各位看到这六个爻里面跟九四距离最远的是哪一爻？就是初六。易经是这样解释的，初六他喜欢吃喝玩乐的名远播到连九四都知道了，那你完了，你完了。在一个团体里面，你基层的员工，你甚至连上面的人都知道你这个人整天就这样子嘻嘻哈哈的混，你在这里还有什么前途？有谁敢来提拔你？初六他是不当位的，你本身又是柔弱的，你又没有能力，你又不能做出贡献，而你又喜欢玩乐，那可以看到你的处境是多么的凶险。好在这种情况会给你很大的教训。我们常常讲满头包，几乎搞得没有路可走了，你会反省。易经都是告诉我们，当你碰到处境很为难、很不羁的时候、很凶祸的时候，你要反省，我为什么这样啊？我知道了，
然后你就开始改变。改变以后，人家会原谅你，人家经过长期观察以后，觉得你真的改变了，还是会给你机会，你会来到六二。来到六二爻之后，原本身处凶险境地的初六爻立刻就转为贞吉，仅仅相差一个未接的初六爻和六二爻，为什么会有截然不同的处境呢？我们怎样做才能获得吉祥的结果呢？六二是当位的爻，所以它的爻辞很简单，借与时不终日贞吉。你看一个人由凶到吉是有条件的，就是你要守正，你要走正路，你要改过，就会有吉祥。借与时就是你很耿直，耿直到像什么，像很坚硬的石头一样。你看很坚硬的石头，我们想要改变它很难。我已经痛改前非的，我现在要做一个正正当当的人。不终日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不像以前整天嘻嘻哈哈。你看你一跟一个人讲话交代事情的时候，他说嘻嘻哈哈，你会放心吗？我问你，你会放心吗？我讲个例子了，我们有时候到不管什么地方去办事，银行也好，邮局也好，什么地方也好，那个行员跟行员两个人在讲笑话，就是你放心吧，我问你，你放心吗？你会不会担心你如果打错了怎么办？你如果算错了怎么办？而且你会觉得很奇怪，就是上班时间呢，你嘻嘻哈哈干什么？但是这种情况很多，他在打，然后讲东讲西，讲得很开心，他完全不把你的事情当一回事。那我们倒过来想，难道整天上班的人就应该像木头人一样规规矩矩从头到尾？那他根本活不了。所以很简单嘛，你如果懂得预卦，你就知道，如果这时候没有客人，你们两个谈谈天有说有笑，那是很自然的。客人来了你就专神贯注，你就好好工作，你不能再继续下去。所以《易经》的阴阳，阴阳其实就是开关了。一个人的修养就是开关，该讲笑话该轻松你就轻松了，该认真该把当时当时停掉，专心一致把那些事情处理好，人家才会信任你，那你就有前途了。所以初六跟六二为什么变化那么大，其实还有一个理由，就是这五个阴爻里面唯一的跟九四相应的就是初六，这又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提示，就是说如果老板是你的亲戚啊，或者你跟上面的关系良好了，那你就比较不在乎了。我怕什么？我就是嘻嘻哈哈，谁也不敢怎么样。那真的大家也不敢跟他怎么样的时候，他就越陷越深了。相反的，六二他跟九四他没有什么相应的关系，但是他有靠近的那种关系。你靠得越近，你就越知道我不能像初六那样。初六他是天高皇帝远，上面也许不注意他，我已经很接近了，我要小心一点。而且他是下卦的中爻，易经里面告诉我们，只要你认识到中的重要，你能够把自己从邪门歪道里面，你只要警觉到就提回来，就把它返回中道的话，你都是有救的。不终日的意思就是说，不像初六那样整天嘻嘻哈哈，心里头只想吃喝玩乐，只想快快乐乐过日子，你就会贞吉。因为你守正道了，那当然吉了。职场当中，除了有六二爻这类兢兢业业、坚守正道的员工之外，也有溜须拍马、谄媚讨好的员工。但是遇卦的六三爻却提醒我们，存心讨好
刻意奉承的员工最后不会毁。那么六三幺究竟还给我们提出了哪些警示呢？我们再看六三幺，六三幺啊，它更靠近九四，它会怎么样？它会虚意。虚是什么？虚就是张开眼睛，他很用心去讨好上面那个九四，说难听一点，就是献媚的意思。一个人张开眼睛装可爱，然后去吸引九四，去让他感觉到说我全心全意在讨好你，他会怎么样？他会毁。为什么会毁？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有太多的人认为这就是拍马屁，而拍上级的马屁就是理所当然的。你不拍好他这个马屁，你怎么会有前途呢？尤其你靠那么近，你不拍谁拍啊？这个观念是绝对错误的。我观察了几十年，我可以用我的亲身体会来向各位保证，在中国社会，靠讨好、靠拍马屁是没有好结果的，没有好结果的。上面只是利用你一阵子以后，他一定把你踢掉的。因为上面的人最怕那种马屁精，最怕，因为他知道迟早会死在马屁精的手上。但是一时利用一下可以，不要上当。所以六商讲得很清楚，只要你是虚意，你是存心讨好，你是有意拍马屁，你一定会后悔，迟有悔，那更妙，你早一点后悔你还有救，你后悔的再迟一点的话，那就会悔恨，那就来不及了，就悔之晚矣。所以你看，一个叫悔，一个叫有悔，这语气是不一样的。前面是说你如果及早悔改，你还来得及，还有救。后面那个有悔是告诉你，你那时候想要后悔也没有用，晚了。因为上面把你利用一阵子以后，他已经下决心要把你踢掉了，无可挽回。你看下面三个阴爻，初六会拍马屁吗？不会，因为他初出茅庐，他也不懂这一套，同时机会也不多，因为大家距离那么远，他只会认为说，哎呀，你们反正也没有人注意我，在这里很好混日子，同时人生以追求快乐为目的，这句话害死多少人，什么人生以快乐为目的，那是有条件的。因此他只会什么？只会不小心就把他喜欢玩乐的那个心态、那个状况，就让他都知道了。年轻不懂事，对社会不了解，没有经验，大家还值得同情他。幸好六二，他坚持中道，他知道工作时候要认真工作，你休闲要看状况，随时要调整过来，你才是能够得到真正的快乐的人，才会升级。但是六三他因为太靠近九四，而九四他又很会做人，他很会照顾大家，他又好像随时都表示很亲和的样子，你们怎么样他都不会怪你，那就造成六三拍马屁啊、逢迎啊、讨好啊。其实有时候九四也是活生生的被六三害死的。如果他不是很理性，他不是知道说六三这种是不对的，你会被他拖下水。
就算你存心利用它，最后把它踢掉，对你也没有好处，因为你就没有诚信了，你是不诚信了。那人家看了你，总觉得你是真的假的。所以九世其实只有一条路走。豫卦的下卦三爻代表公司员工，上卦三爻则代表公司领导，而九四爻就是和员工联系最为密切的中层领导。为什么曾仕强教授会说，作为中层领导的九四爻只有一条路可走？犹豫大有德，不疑恒河三，又是什么意思呢？犹豫就是说有理由从事正当的预落，叫做犹豫。豫卦绝对不是告诉我们通通不能预落，通通不能快乐，那你把这个卦毁掉就好了。豫卦是告诉我们该快乐一定要快乐，心情愉快是大家所需要的，只是你怎么表现，你表现到什么程度，这个你要特别注意，这样就好了。全卦只有九世是唯一的阳爻，而且他又得到其他五个阴爻的呼应。我就问你，他明明只有跟初六相应，而且初六又是凶，哪里有跟所有阴爻都呼应呢？哎，这就对了。他告诉你，如果你是九世的话，你一定要记住，你不要完全去照顾那个初六，你会害死他的。你要照顾所有周边的人。你要提醒自己，为什么豫卦叫做豫，就是自己太庞大的，资源太丰富的。你如果专门只照顾一个人或者是少数人，那你也糟糕了，那后果是不堪设想的。那你怎么能做到犹豫？怎么证明你是犹豫？就是要大有德。大有德就是大家都有所得，你要照顾到方方面面，照顾到每一个层级，照顾到很多的人。当然这是不相同的，但是你要很公正。物疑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对自己怀疑，说上面还有六五啊，我来做事情合适吗？通常啊，六五应该是为主的，因为它是君位的。而且九世应该全力去配合他。那为什么这里会叫他物疑呢？你不要怀疑，你应该这样做。因为很多事情由六五亲事来做，还不如透过九世来做。我举个例子，你说大家同乐会要摸奖，一定要总经理亲自来摸吗？要吗？你一摸人家都怀疑你作弊，你怎么办？对不对？要作弊很简单吗？你就事先把你要的那个人的得奖的牌子你就放在这里，跟变墨书一样嘛，你放在这里就好了。然后到下面你嘟嘟嘟，他就拿在身上，你假装的拿起来就是他。这个箱子里面变什么花样，大家都不相信的。那你做这个干嘛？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就让九世来主持吧。九世也许叫那个摸，也许叫那个摸，也许怎么摸，他去负担的，他去负责的。你这时候你乐得轻松啊，你干嘛把所有事情都惹到你身上来，而增加你很多阻碍，没有必要。所以豫卦会把卦主从六五那边改到九四来，是有很深的用意。他告诉我们人应该怎么样，一起工作，一起喜乐，像朋友一样的。而且这朋友的关系要像什么？要像以前人去扎头发那个簪一样的，那个簪一进去整个散乱的头发都集结在一起。
就形容什么？形容大家在一起，那互相啊，作乐，大家一起，在很喜乐的情况之下，增加我们共事，增加我们的团结力，将来做事情有更好的效果。所以那个和就是聚合在一起，朋友聚合在一起不完全是同苦的，也应该同乐。时时刻刻记住，就像那个头发，不要让它散在一起，把它扎起来，大家有共识团结在一起，要那个粘把它聚合在一起才有力量。就算是娱乐也应该这样。九世他做得非常好，他不会自己一个人呢，他也不会让少数人有特别的享受，不会。那六算什么呢？六贞吉恒不死，这很奇怪了，怎么六会贞吉呢？贞吉就是经常有疾苦，他有病，可是呢，这个不死占这个位置都不能作为，因为有作为就会带来很多后遗症嘛。你就让他们去，你在旁边看，你才知道这次是不是达到同乐，是不是达到在乐当中有学习的这种目的，对你比较有好处。你看起来好像你是被人家架空的，实力都跑到九世上面去，看起来好像你无能为力，事实上这样对你是绝对有好处的，他不会置你于死地的。当然这个很多人也是没有这种感受的，什么事情都要自己决定，结果所有的怨言都针对你而来了。你九世去主持一个同乐晚会，九世去安排一个请客的场面，如果有什么小的差错的话，大家会骂他，不会骂你，你还会替他打圆场。如果完全是你自己决定的，那你不所有的后果你都要去承受吗？像中国人连个请客都非常难，西方的是很容易啊，反正我发请帖，你说要来就来了，你说不来你会回国不来。中国你要他回他根本就不回，而且更妙，他回不来都来的，他回来的他就不来了。所以那个席次怎么安排，那是煞费苦心，不是那么简单的啊。有很多人他是非常单纯说有钱要请客那不容易啊，非常困难，你没有经过你根本不能体会到其中的滋味。就这种事情你五千万不要去做，你就让九世去做好了。雨刮的上六爻告诉我们，人人都会犯错，即使有错在先，也还是有机会做到无咎。那么怎样才能获得无咎的结果呢？上六名誉成，有誉无咎。你们刚才意见很好啊，他到最后还是给你希望说，你不要认为快乐都是坏的，你不要认为人啊欢乐是一种罪恶，那不是的。你做错是难免的，你调整过来改正过来就好了。什么叫做名誉？名就是昏天黑地，名誉就是玩到昏天黑地，然后呢放纵行乐。你看现在很多地方都是这样，什么会员制啊，进来以后啊还怎么样都可以啊，那就名誉了。成就是说这种已经形成了，那怎么办？他还是给你鼓励啊，有意就是改变，你下了决心去改变，而且真的改变了，他是给你无咎的。因为人是健忘的动物，一阵子看你改过了，这也不是什么大事情。当然有两件事情是绝对，既然改而且改的也没有什么后果的，因为人家已经不敢跟你再接触了，就是什么，一个吸毒，一个赌博，这两个不要去沾。
因为这两个很难改，就算改了，人家对你还是没有信心的。你到真改了还是假的，会不会又来？名誉成，就表示说你长期这样下来已经养成坏习惯，你要痛下决心，你要去改变它。他还是给你无救，鼓励你，给你信心。在豫卦之后，紧接着就是水卦。水卦是告诉你，你要追随，你要搞目标搞清楚了。你追随到好的，你会有所得，你对你自己有帮助，对大家也有帮助。你追随到不好的，那你就很快就同流合污了。你想走回头路是很难的。所以我们下一次就要来谈一谈择善而从。谢谢大家。